那些青春鸟的心率。这些鸟儿啊，不动情则已，一动情起来就好像要大祸临头。1970，王国在台北新公园，只有黑夜，没有白天。我打死你！我打死你！你这一去，我在世的一天，你不许回来。你又何必一定让敬仰你的阿庆成了罪无可赦的孽夫？你跑啦！没有尊卑，没有贵贱，有的只是一颗颗寂寞孤独的心。我爱他。现在已经逼着我接受这个事实，放手！为什么会变成这样？我们到底怎么了？我自己也熬过来了。我只要跟你在一起，你知不知道的？把我的金花给我，拿！